永不妥协。1965年，半导体产业刚发展的时候， Intel 的联合创始人戈登·摩尔观察到业界一个有趣的现象，大约每隔18到24个月，技术的发展便可以让晶片上可容纳的电晶体数量增加一倍，久而久之，这就变成业界所追求的目标了。为了不在摩尔定律的游戏中被淘汰，科学家们必须不断突破，找出更多缩短线宽的方法来制造出更小的电晶体。难道这么多年来摩尔定律还在持续下去吗？是啊，不过近年来科学家们碰到了大麻烦，这个伟大的记录可能要终止了。是什么麻烦呢？科学家发现当闸极长度缩小到20纳米以下的时候，原极和极极的距离因为越来越近，电子开始会偷偷溜过去，产生漏电的现象。漏电？可是不是有闸极这道金属闸门在控制电流吗？话是这么说没错，但是当闸极长度变短的时候，闸极与下方通道之间的接触面积也会跟着变小，所以闸极对通道的控制力也跟着变弱了。那怎么办？难道缩小到20纳米就是极限了吗？这就是纳米技术登场的时候啦。为了突破20纳米这个瓶颈，美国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的胡振明教授就想到，如果增加第三个维度，是不是就有机会提升闸极对通道的控制力？所以便打破了以往电晶体的平面式设计，发展出骑士电晶体。其实电晶体与传统平面式电晶体的操作，我们可以用一个简单的海绵的吸水来做比喻。传统的平面式电晶体只能控制我们表面的一个海绵的吸水跟放水，骑士电晶体就如将我们的海绵做一个立起来之后，我们可以发现它事实上是有三面的控制我们的一个海绵的吸水与放水。科学家们将原本电晶体的原极和极极拉高，变成像鱼鳍一样的立体板状结构，这样闸极就能够从电路的左右上三侧来控制电流，而极高的高度也决定了驱动电流的大小，驱动电流越高，电晶体传输的速度就越快。我们历经了将近有1年多的时间，才有办法将我们从传统的平面式的结构发展到我们的骑士电晶体。骑士电晶体的确也让我们从传统平面式电晶体得到有效的驱动电流提升，以及抑制它的漏电流。但是并不是每一个电晶体都需要这么高的驱动电流，于是我们想到了在相同的鳍宽的宽度底下，我们是不是可以设计不同的鳍高。若将传统的平面式电晶体比喻为早期的平房，那单一鳍高的骑士电晶体就好比制式的公寓，不管是工厂、商办还是住家，每栋楼都一样大，而不同奇高的设计理念便是提供了多种不同高度的大楼，可以精准满足不同需求的住户，让使用效率最大化。是，我们就设计不同的奇高，让不一样的电晶体有不一样的驱动电流。那我们可以在最小的一个设计的区域里面，让我们的一个电路设计者得到一个更有效的弹性的应用。相较于单一奇高骑士电晶体，这种做法可以让每平方公分的电晶体数量从1亿颗增加到1亿2000万颗，不但降低了制作成本，也让各类3C电子产品的储存容量增加了20%。虽然借由立体结构能提高晶片上可容纳的电子元件密度，也大幅降低了电晶体所需消耗的电力，但陈博士的团队们认为，单单只是形状上的突破还不够。骑士电晶体虽然既有结构有效提升我们的元件的传输速度，但是还是受限于传统的三维晶体结构的一个限制。就像我们手中的积木来比喻三维晶体，它的在堆叠过程中都可能会形成一些额外的空隙，那这些空隙即使再加更大的加压热处理都很难去移除，那这些缺陷在晶体中电子的传输就会形成了一些阻碍，让我们电子的速度无法有效提升。为了让电子的传输可以更顺利，陈博士的团队想到了一个办法。就像我们跑者在人行道上面跑起来非常的吃力，但是如果我们改变一下跑道的一个材质，就像我们脚底下 PU 跑道一样，那我们就可以让跑者跑起来更加省力，更加的快速。若电晶体原本的系通道就像人行道，那何不也在上面铺上一层新的材料，
当作电子专属的 PU 跑道，让电子这些跑者能够跑得更快呢？后来于是我们想到借由二硫化钼这种二维电子通道材料，它本身除了具有半导体的特性之外，由于它的分子跟分子层的一个成长方式就像我们的纸张一样是属于片状的，那所以在二硫化钼跟二硫化钼的一个分子层之间不会有任何的缺陷存在，这可以让我们的骑士电竞体的速度更加提升。但是要在骑士电竞体上铺上二硫化钼这层高速跑道却不是件容易的事。团队发现通道上往往会有一些杂质甚至是缺陷，因此要将二硫化钼沉积在立体通道上时，很难得到一个连续完整的层状薄膜。经过多次的尝试，最后团队先在细棘通道上做好优化处理后，再利用化学气象沉积法将化合物以加热的方式形成气体，再慢慢沉淀出一层层厚度只有4纳米的平面晶体层，终于成功让二硫化钼跟骑士电晶体完美结合。这颗电晶体可是全球第一颗二维二硫化钼通道的骑士电晶体呢。这项技术不但可以完全和现有的半导体制程整合，还为10到15年后的元件电路设计提供一条可行的参考方案。